陈文茜那些人是热身的门神读懂。2016年夏天的时候，这是投资人普遍的心声。他真的要反省的事情是，奇怪，当初没有勇气出来面对投资人，大家看到的是他脱产，要保留什么法律追诉权？作为一个法律人，其实我听不懂，法律追诉权不用保留，你要告就告，你要告就告。昨天记者会在戏子已经有人问过我了，我的回应很简单，我现在也不是决策委员，我就尊重决策委员他们对于新任党主席的推选。那新的就是我们这一届的决策委员里面人才济济嘛，那他们觉得相互推选谁最适合，那我都尊重。这案发生到现在，多少投资人受害？说乐生、李永平、陈文茜那些人是热身的门神读懂。2016年夏天的时候，这是投资人普遍的心声。这也是很多媒体大家下的标题。他真的要反省的事情是，奇怪，当初没有勇气出来面对投资人，大家看到的是他脱产，要保留什么法律追诉权？作为一个法律人，其实我听不懂，法律追诉权不用保留，你要告就告，对啊。当然这个事情也不太适合我回应啊，因为李永平呢讲我没什么意义，要跟他选的又不是我。昨天赖嘉伦主任或者是赖嘉伦拟参选人，因为我们现在的记者会Part 2进入选举模式。赖嘉伦拟参选人昨天已经有发一个很正式的声明，给那个李永平拟参选人嘛。各位媒体朋友，你们也可以多参详。嘉伦昨天回应的东西，我觉得写得非常的好，我完全支持。还有其他的吗？来，请。昨天记者会在戏子已经有人问过我了，我的回应很简单，我现在也不是决策委员，我就尊重决策委员他们对于新任党主席的推选。那新的就是我们这一届的决策委员里面人才济济嘛，那他们觉得相互推选谁最适合，那我都尊重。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？他好好努力，那希望他能够争取更多的选票。那对于其他的事情，我没有回应。我对他呢。